去年有一个苏伟，我们打国王已经很难打了，就已经够难搞了，那又再加上一个苏豪，所以这两个让我们顾此失彼。那苏豪他都是 NBA 等级耶。今天你们两个兄弟第一天的合作，你感觉如何？其实是很开心，真的是很开心。很多时候不用讲话，已经大概知道他在想什么，或者我在想什么。所以我们配的是比较好。现在我们需要把全队连接起来。所以我觉得有很多功课，从这场比赛可以学很多。对。应该这样说啦，去年有一个苏伟。我们打国王已经很难打了，就已经够难搞了，那又再加上一个苏豪，所以这两个让我们顾此失彼。那苏豪他都是 NBA 等级耶，他立刻就知道我们在守什么，我们在攻什么。其实我即使整场比赛我可能换了六套七套防守一直在换，那他立刻就有办法去做出回应，他也知道能够破解点在哪里。这就是一个非常成熟球员能够立刻去带起球队嘛，然后虽然其他人可能被我们困惑了，就是命中率是不够高的，可是他个人就知道说哪边哪一个点，然后什么时候该他出手，什么时候该他助攻。他们两个加起来11次的助攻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就除了他们自己可以攻之外，他也可以串联起球队，这是他们两个加在一起最难守的地方。